掉进井里的狐狸和山羊。一只狐狸欢快地走在小路上，不小心掉进了一口枯井里。它一会儿使劲蹦跳，一会儿努力往上爬，可还是逃不出去。我总是爱骗人，肯定没人救我，我得想办法出去。哒哒哒，一只近视的山羊来到了井边。好渴，哪有水喝啊？亲爱的山羊，这里有水，快来喝水。山羊太渴了，没有怀疑就跳了下来。可井里哪有水呀？狐狸，你骗人，这里根本没有水。对不起，我看错了。不过我知道另一个有水的地方，让我带你去吧。山羊不相信狐狸，但井太高了，它跳不出去。亲爱的山羊，让我踩着你的背爬出去，我再拉你出来。哼，你这个骗子，我再也不会相信你。对不起，我发誓再也不会骗你了。山羊很善良，听到狐狸道歉了，就让它踩在自己的背上先爬出去了。可是一出井，狐狸立马翻脸。哈哈，笨山羊，你又上当了。狐狸哈哈大笑地走开，留下山羊难过地待在井里。都是我相信骗子的话才困在井里。山羊在井里待了很久，多亏猫小帅经过把它救上来了。谢谢你，猫小帅。山羊邀请猫小帅去家里做客，路过一个大坑时，突然又听见了狐狸的声音。亲爱的山羊，又见到你了，这里就有好喝的水，快下来吧。山羊这一次知道骗子的话不能相信，任凭狐狸说得多么动人，这一次他再也不会上当了。 Nice cat， 点击订阅我们吧。